在这全世界都在抗疫的期间，我们大家都必须留在家里自我隔离。可是在我们身边有一些人却是天天不分昼夜的在工作。是的，我说的就是我们大家的母亲。所以我在这要祝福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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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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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健康。母亲节快乐，天天都开心。母亲节快乐。Happy Mother's Day。一年一度的母亲节又要到来了，祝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！祝天下所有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做母亲的一直在惦记着我们，别忘了，母亲节到了，拿起电话跟妈妈说一声，妈。